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希望您在这里度过一段轻松愉快的时光。今天我们想为您带来以下新闻：王一博回归内娱红毯，从荒野1年到气场封神，你敢信吗？那个曾经在沙漠里翻跟头，在冰川上攀岩，把自己活成户外探险博主的男人，居然又杀回内娱舞台了。2月5日的微博之夜红毯现场，当王一博出现的一刻，很多人突然意识到，那个曾经在娱乐圈顶流序列里占据重要位置的名字，其实从未真正离开过。只不过过去这1年，他选择了另一种方式存在，不在综艺里刷脸，不在热搜里抢镜，而是在荒野，在赛道，在纪录片镜头之外，慢慢沉淀自己。直到那一晚，他用一枚来自香奈儿的真品珠宝胸针，再次把全场的注意力牢牢吸住。很多网友形容那一刻的感觉是突然回魂。过去1年，王一博在娱乐新闻里的出现频率确实不算高。娱乐圈更新换代极快，每隔几个月就会有新的流量名字冒出来，新的综艺、新的热搜、新的话题不断刷新榜单。在这样一个消失即过气的环境里，一个顶流艺人如果减少曝光，往往意味着风险。可王一博偏偏反着来，他把自己从聚光灯里抽离，像是故意把节奏放慢。于是粉丝一边调侃一边担心，哥，你还记得自己是个明星吗？事实上，这1年他出现的地方确实越来越不像传统意义上的娱乐圈。赛车场、冰川、无人区、荒野山谷，这些地点比摄影棚更常见。有人说他活成了岩羊，因为岩羊总是在悬崖峭壁之间穿梭，而王一博这1年几乎也处在类似的环境里，不是在攀岩，就是在准备下一次攀岩。镜头里的他穿着专业装备站在冰川边缘，或者骑着赛车在赛道上疾驰，整个人和娱乐圈的华丽叙事几乎没有关系。粉丝有时候半开玩笑地说，别人顶流在红毯争奇斗艳，我们家这位在荒野里修行。可正因为如此，当他重新出现在红毯时，反差就变得格外明显。微博之夜官宣嘉宾名单时，关于他的出现其实几乎没有提前预热，没有复杂的宣传，没有精心设计的预告，甚至连官宣海报都只是一个简笔画式的剪影。但即便如此，很多粉丝还是一眼认了出来，因为那个剪影里的姿态像极了攀岩的动作，而这种身体姿态早已经成为王一博的某种标志。评论区有人立刻留言，这攀岩姿势，除了我博还有谁？2月5日那天晚上，他真的出现了，没有夸张的造型，没有刻意的设计，甚至连整体服装风格都极其克制。黑色大衣叠搭西装，线条干净利落，没有繁复装饰。整套造型唯一真正引人注意的是胸前那枚小小的胸针，来自香奈儿真品珠宝系列的山茶花勋章胸针。那枚胸针在灯光下闪着细碎金光，像是把碎金轻轻沉入墨色之中。远看几乎低调到看不见，近看却极其精致。于是现场的评论很快就变成一句话：低调到嚣张。这种气场其实很难用简单的造型好看来解释。红毯上从来不缺华丽装扮，每年各种时尚品牌、造型团队都会准备大量精心设计的衣服，希望在镜头里制造话题。但王一博这一次几乎反其道而行，没有抢眼的颜色，没有复杂剪裁，也没有刻意追求视觉冲击。很多网友说，他像是完全不参与那场红毯比拼。可偏偏越是这样，越让人移不开视线。网络评论区很快就被各种调侃刷屏，别人走红毯靠衣服抢镜，王一博靠气质杀人。这哪是走红毯，这是教父巡视自家领地。这些说法虽然带着玩笑意味，
但某种程度上也说明了一个事实：当一个人气场足够稳定时，造型反而不需要太多解释。当然，这枚胸针本身也不是普通配饰。熟悉时尚行业的人都知道，香奈儿的珍品珠宝几乎不会轻易外借。相比常规珠宝，这类作品更多被视为品牌收藏级系列，价值通常从百万级起步。也正因为如此，能佩戴珍品珠宝的艺人，本身就意味着品牌高度认可。过去几年里，王一博几乎成为华语娱乐圈佩戴香奈儿珍品珠宝次数最多的男艺人之一。从1932系列的太阳与月亮，到后来不同主题的设计，他逐渐形成了一种独特的形象，粉丝口中的香家贵公子。但这一次的意义显然又不太一样，因为过去一年，他的选择已经和传统顶流路线产生了明显区别。在很多艺人拼命维持曝光度的时候，他反而刻意减少公开活动，综艺节目几乎不参加，商业活动也变得更谨慎。有人觉得这是危险操作，因为娱乐圈的记忆周期极短，观众很容易被新的名字取代。但王一博似乎从一开始就没有打算按照那套规则行事。如果回看他这一年的轨迹，会发现一个明显特点：他在不断尝试让自己更接近专业。拍摄电影《热烈》时，他花大量时间练习街舞动作；出演《长空之王》时，他不仅训练飞行相关动作，还考取了飞行执照。在纪录片项目中，他深入了解冰川保护和环境问题。很多事情表面看起来和娱乐圈关系不大，但却逐渐构成了他新的形象，一个不只依赖流量，而是试图通过作品和能力证明自己的艺人。他曾经说过一句被粉丝反复引用的话：“我想做有作品的人，不是有热搜的人。”这句话听起来简单，但在当下娱乐环境里，其实并不容易做到。因为热搜意味着曝光，而曝光意味着商业价值。很多艺人很难拒绝这种循环，但王一博却选择用另一种方式建立存在感。所以当那枚胸针出现在红毯时，它被很多人解读成一种象征。它不仅是品牌对它的认可，也是他对行业的一种回应。我不需要依赖夸张造型抢版面，也不需要频繁出现维持存在感。某种程度上，他本人就是最稳定的品牌符号。粉丝的说法更直接，歌已经不玩抽象了，他自己就是最大的 logo。这句话虽然带着一点粉圈式夸张，但也反映出一种趋势：当一个艺人拥有足够鲜明的个人气质时，品牌与他之间的关系会变得更加自然。如果把视角再拉远一点，会发现王一博这次回归引发讨论，其实也触碰到一个更大的问题：在今天的娱乐行业里，人们究竟期待怎样的顶流？微博之夜的红毯向来被视为一个缩影，那里汇集了各种精心设计的造型、话题和营销。每个人都希望在几分钟的镜头时间里留下记忆点，有的靠夸张造型，有的靠戏剧性话题，有的靠奇特设计。这些方式并没有错，它们本来就是娱乐产业的一部分。但当王一博以一种极度克制的方式出现时，却意外形成了强烈对比。那套碎金沉入墨色的造型，像是给出了另一种答案。不是越复杂越出圈，也不是越高调越成功。有时候，真正稳定的气场反而来自长期积累。这一点在他过去一年的经历里体现得很明显。户外纪录片吸引了很多年轻人关注环保议题，赛车比赛让专业车手开始认真讨论他的技术，电影作品也逐渐建立口碑。每一条线都不一定直接带来流量，但他们在慢慢塑造一种更立体的形象。有网友总结得很形象：别人刷脸，他玩命。这句话听起来像段子，但背后其实是对一种工作方式的描述。与其不断出现在镜头前维持曝光，
他更愿意把时间投入到具体事情里。荒野、赛道、训练场这些地方或许没有红毯闪光灯，但却在悄悄改变公众对他的认知。也正因为如此，当他重新站在红毯中央时，很多人会有一种奇妙感觉，这个人似乎没有变得更喧哗，却变得更稳了。那种稳定并不是来自营销，而是来自经历本身。娱乐圈一直在变化，顶流的定义也不断被刷新。但王一博这一年的轨迹至少说明一件事：顶流并不一定只依靠流量维持，专业、作品、真实经历同样可以成为一种更长久的力量。所以当网友说颤抖吧，博弟回来了时，真正让人印象深刻的或许不是那枚胸针，也不是那套黑色大衣，而是那种从荒野走回红毯的气质。那是一种经历过沉淀之后才会出现的从容。或许正因为如此，在那个灯光最密集的夜晚，王一博并没有做任何夸张的动作，他只是走过红毯，停下，微微点头。可很多人却觉得那一刻整个场子的节奏似乎都慢了一拍，因为大家突然意识到，有些气场是不需要解释的。感谢观看视频。如果您觉得这条新闻对您有帮助，请记得点赞、评论并订阅频道。祝您生活充满正能量。再见，我们下个视频见。